们的爱车在新车状态下，雨刮怎么刮都是非常安静的，但是时间长了之后就发现，再好的雨刮都会发出呱呱的声响，到底是什么问题呢？记得收藏好。我们先把雨刮拆出来，怎么拆？我之前视频有说过，拆出来之后慢慢放到玻璃上，其实这里仔细观察会发现有虚位的，我们用一张纸就可以试试，在右边是可以插得过去的，在左边是插不进去的，这证明卡扣这个位置是不平衡的，所以刮起来的时候就会有异响。处理的方法非常简单，只要找一个1字螺丝刀，将它稍微撬一下，平衡一下就可以了，用纸左右再测试一下，再装上去就可以了。现在试试，异响声音明显听不到了。